准备好了吗？咪咪，准备好喵星人出动了吗？看一下自己帅不帅？看看底下不但如果帅就知道了。哇，好帅呀！还像我。走啦，紧急状况，帮我拿一个这个是我的吗？比较长的这个，去那边拿。完美。期不期待呀？很久没出去了哈。这个啦。但是你绝对不能够乱跑，知道吗？长得像这个。带你去兜风，但是你绝对不可以离家出走哦。外面的世界是很危险的，知道吗？好，这要不要把自己拿？这里可以帮我拿，快结束了。啊，我的手机，你来准备一下吧。紧急！手机。